各位朋友，大家好，送您过客。今天还是5月14号，星期六，星期五，2024年。现在是下午的6点12，外面天还比较亮。我现在在这个屋里面啊，外面现在已经挺凉的，所以就在屋里。最近这个视频稍微有点水啊，今天就给大家来点这个干货吧。主要是今天的主题是要讲一下这个睡眠障碍和呼吸机啊，以及这里面一些误区。这个话题从哪儿说起呢？就是最近我看到一些就是这个不知道大家看过没有啊？那个烟台的马小跳，专门砸墙的那个团队，都是一帮这个壮汉，其中有一个就是眼镜吧，他这个就打呼噜，打呼噜问题挺严重的，好像还造成他们这个工友之间的不和。这个马小跳就说了，他们就里面就说这种言论其实是不正确的啊。我虽然不是医疗专家，但是我也在加拿大去，作为病人，当然不是作为医生啊，看过2次这个睡眠的门诊啊，在里面待了1晚上啊，做这个睡眠的测试，所以这个2次这个医生专科医生都给我讲的这个内容都是我觉得还是比较靠谱的啊。就这个马小跳他说这个睡眠的障碍或还有这个打呼噜是，息肉的问题，做个手术把这个息肉一嘎就好了，这个不对啊，这个完全不对。这个打呼噜这个问题呢，特别是比较严重的，因为打呼噜造成的睡眠质量下降甚至失眠啊，不是息肉造成的，是神经方面的问题啊。具体成因，现在医学界也并没有建立一个共识。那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大家都知道，我们吸气的时候没问题，吸气的时候因为肺收缩以后，空气从外面进来，直接把这个气管冲开，空气就进来了。什么时候出问题呢？就是这个有一些人，包括我在内啊，就是在呼气的时候，这个气管就闭合了，那你这个气就出不来了，出不来呢，体内就二氧化碳含量就过高，那就有窒息。大脑到窒息到快死的时候，就发出一个危险的信号，这时候就醒了。所以有时候你醒你都不知道，所以就早晨起来很疲劳，这是其中一个方面。另一方面就是你这个配偶啊，你这个老婆啊，或者是丈夫啊，就会很烦恼，因为你的症状并不是说呼噜声响啊，症状是说这个，呼噜就是呼吸，比如说，这都有声音，然后突然一下没声音了，然后过了20秒，就好像就醒了，那种就是非常吓人啊，非常吓人，就是特别是那种严重肥胖的人可能会猝死啊，所以这个时候就有一种机器啊，这种机器中文有时候叫呼吸机，我觉得这个需要澄清一下啊。其实在加拿大叫 CPAP， 是个缩写啊 ，CPAP 具体是什么我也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这个叫呼吸机没问题，但是不要和这个新冠 ICU 那个抢救室里面那个呼吸机，那个实际上是人工肺啊，自己的肺失去功能以后呢，进行这个体外循环，一个人工肺。那个叫呼吸机啊，我们这个睡眠障碍的呼吸机不是那个东西啊。那睡眠障碍的呼吸机是什么原理呢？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说了，就是吸气的时候气可以进来，因为是个负压嘛。但是呼气的时候呢，那个堵住了，缩住了，然后气出不来，就憋醒了，因为二氧化碳含量过高嘛。所以这个时候它这个呼吸机呢，就是它不是呼吸机，它是吹气机，就是它通过一个面罩。把那个恒定压力的那个空气强行从你的嘴啊鼻子灌到那个气管里面，强迫这个气管一直畅通。那这个时候呢，就避免了你这个呼吸障碍，提高睡眠质量。所以有时候就很奇怪，说为什么呼吸机治失眠啊？就是这个原因呢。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吧，我这个型号大概是2年前买的吧，1年半还是2年前，我记不清了。给大家讲解一下吧，这个型号能不能看清啊？就是说这是个管子啊，管子接着一个面罩戴到脸上。我待会儿会给大家实际演示一下啊，因为以前来点干货。这个里面的压力可以调，但是我们的那个病人不可以调，是医生调的。而且这个机器是无线联网的，就用手机网络，所以你只要一使用，当初那个医生那儿就会收到这个数据，他就可以做科研用的吧。这是开关，这个现在都比较智能了，就是你把那个面罩戴到脸上，它就检测到戴到脸上，它会自动开始工作，就是往里面吹气。
这个比较好一点的情况，这个管子是可以增温的，就避免这个外面的空气过凉，吸到嘴里面伤肺，对不对？因为是一直是吹开的吧，气管。这边是一个小仓，可以拿掉的啊，我演示一下。里面装上水，这样的话，那个空气从那个水过滤一下，一是干净一点，另二就是把这个水汽让那个空气变得湿润一点，就不至于对这个气管造成过大的刺激。这其他一些调节啊，然后就是这是这个机器，给大家看完了啊，能不能对上焦啊？然后这是这个机器，然后这个面罩呢，就是有几种。我这种就是那个直接把它插在鼻子上，这种就是对这个是最小的一种了。还有一种半面罩遮这么多，还有一种全面罩，就像那个战斗机飞行员戴那个东西这么大。眼睛在外面啊，眼睛因为不出气儿嘛，这样的整个遮住的，非常就跟那个飞行员一样，战斗机飞行员一样，非常吓人啊。然后我这种是这样的，给大家演示一下吧。这个就是把它这套到脖子这儿，然后就是这样，这管子在后面，然后这已经开了，实际上已经开始吹气了。吹气的时候就不好张不开嘴了，因为它往里头压啊，往里压，哇！看到了吧？就是这个样子。然后你戴在这个上面就可以睡觉了，让大家见笑了。就是这个时候，刚才就说不出话，因为你这个形成一个正压，然后你把它，你听见没有？就是这样吹气啊，这个气儿吹的可不小啊，气压挺大的，因为我也比较严重这个问题。听到了吧？听到没有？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所谓这个治疗睡眠障碍的这个呼吸机的原理了，而且，这个是没有治愈这个说法的。所以说，如果要戴习惯了的话，就会终身戴下去啊。其实也没有那么大的问题，其实还是挺好。但是我最近1-2年我其实也没怎么戴，但是最近2天吧，我给它翻出来开始用了，我觉得还挺好的。这个具体的睡眠质量有没有提高，我也不知道，但是总之是对自己的健康应该是有好处的吧，没有什么大的坏处。好的，这个就是呼吸机的原理啊，还有它这个实际的操作。大家在国内的话，如果对这方面有需要的话，也可以咨询相关的医生。至于说那个割息肉那个说法呢，其实是完全不靠谱的啊。当然，我不排除可能有的人真的是因为有所谓的长了息肉造成的啊，但是大多数人并不是，是一种神经病吧，神经失常，造成这个气管该松开张开的时候呢闭合了，气流不通畅，造成那个呼吸障碍，从而引发的睡眠障碍。不知道给大家讲清楚了没有啊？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啊！祝大家周末愉快，再见。